今天是你家是做早餐店的话，那你身上衣服都会带油，那你去洗的时候，其实我们洗衣拆起来都会有很多油性的东西。那我遇到一个最严重的就是说，他是在做那个，就是帮那个死者化妆那一种，他们会有那个味道，他们为了要让它不要太严重，他们会涂那个香皂，他们那种香皂是特制香皂，我闻过，超香的那一种，就洗完之后它可以留存很久。对，然后洗完，因为他们多多少少也会碰到，碰完之后我们去他家，哦，他家整个都是那味道，你洗衣机拆起来都是那种皂，有皂垢那一种，有没有？就整个在里面这样子，因为他们可能会有活到身上这样子。那很难洗吗？很难洗，很难洗。像我们油类也很难洗啊。油类的话，我就直接跟客人借洗碗机。那如果他今天是有粉类的话，我们用 CNC 那个就没救了，下面整个都是那个铁屑。对我还有那个还有这个包材，你知道我健膏刷多少吗？500块，50块塞那个原本卡在那个下面。那你有还客人吗？当然会还啊，不然我那我跟客人讲说，客人那个你的洗衣机帮你打优惠了，帮你打折了，少600，少600，